OK， 你们知道我们已经 level level up， level level up。哦，我的头发今天的想法是一个一个嘻哈嘛，嘻哈盗贼，一个那个异形战场的感觉。介绍我的指甲油，最近开始爱上涂指甲油了，就越来越烧包这样子。然后也没什么要介绍，这个应该比较可爱，这是眼睛，还要转型了。因为刚刚导演有说我右脸和我这样看过去蛮好看的，然后我就刚刚就一直这边这样两边一直跑，我刚刚就这样。那、你刚刚怎么会有一个那个最后一个弹的手势啊？哦，钉是那个，其实它算是有结尾的动作，就是我结尾因为又 bling bling 看着我一种闪叮那一声，我那时候结尾都这样做。所以是你想到的哦。对，我就想说叮，我不知道做什么、这样啊。这些都是以前练的，然后那个武器库里面的武器。再说一下你是什么班的、我是唐家班的。放拳击手套。对对对，但是这里可能要整理一下，你可以再调整一下这边。万兔，啊，看起来有感觉吗？需要有舞蹈动作在。不用，这边就是情绪跟对比，好帅。对。然后你对到 Sigma 结束。对，你要对好。怎么想一下？要想一下。我现在回去练一下表情，他真的是太像一个偶像了。我昨天在镜子看我自己，我已经不知道那是什么。还蛮，我觉得那场景跟灯光很加分啊。哪里有这个景啊？太扯了吧！如何？我的景呢？我们的景只有绿色的。来，3、2、1，继续走。是持续动作，不要直接变成 pose。就是转回来看，然后你看，好，就这样，不要往右倒。3、2，继续走，来，继续3、2转，3、2看。觉得我刚刚外面我自带圣光哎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自带圣光。帅哟、那灯打在我身上，我在发光哎。所以我觉得，对啊，有稍微抓到感觉，因为知道这一卡是要拍什么，我有抓到那个感觉。前面几卡有一点微微抓不到，但这一卡就抓得很清楚。右脸对准。OK， 你们知道我们已经。学玉婷帅吗？如何？他，我觉得可以再自然一点，再放开一点。耍帅这一行吗？我们最会。看一下你们刚刚拍的感觉。这很像，这很厉害，就是有种那种外面找不到的地方，然后就真的只有这里才有，厉害，太厉害。喜欢吗？超喜欢，太赞。感觉吗？就是人生第一次拍 MV， 然后是在这么屌的场景，然后。整个是算是蛮大的景，然后后面这些再回来加灯光，然后加音乐，然后搭起来整个超有氛围，不知道拍下来的结果会是。拿给你看，你刚刚样子。对嘴的时候。再回来一点，对，这样。你第一次这样，很帅、有点东西，有点东西，大家期待一下，超帅的。先开始 free 吗？我觉得这边我会这边我会跳一下，就可能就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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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会跟上。原本练习的时候就会觉得这支舞可能看起来疲惫感会比较多，因为真的是蛮难的一支舞。但是加了这些灯光以后，感觉整个舞的质感都提升了。唯一的小缺点就是 ending pose 的时候，金云站在我后面，让我看起来就168而已。好，咔！今天来就是他们要出，就是出道的 MV 嘛。
然后刚好我们今天工作完了，小时候就一起来看他们，庆祝他们出道，弟兄弟也再挺一下，对啊，像你穿羽绒衣耶，这叫 五个字送你，怕丑不怕热，懂吗？合理，身为一个新人。对不对？帅就最重要。你有穿的好不好不重要，是帅就最重要。帅就最重要。对不对？你也这么觉得？成功了，成功。敬请期待天王星出道最炸单曲。Go， 帅爆 ！Live up。Put your hands up， 我们已经。